娱乐八卦一语道破。大家好，小鱼今天又来和大家唠嗑了。王凯澄清和张嘉宁恋情绯闻，直言我爱的只有松韵。这么刺激的吗？2月29日，演员张嘉宁在社交媒体上晒出了与王凯的合照，并配文道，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当然要跟特别的人吃个饭啦。我的心中是好看不？照片中两人笑容满面，看起来关系十分亲密，引起了网友的广泛关注和热议。不少网友纷纷猜测两人是否在公开恋情，留言称这是官宣了吗？太甜了吧等等。然而王凯并没有直接回应恋情传闻，而是在评论区截图了张嘉宁的博文，巧妙地将原文中的我的心中是好看不改为我哥帅不。张嘉宁看到后也在评论区回复道，我凯凯哥天下超级无敌大帅哥。这一举动瞬间点燃了网友们的热情，纷纷称赞王凯的高情商和幽默。有网友表示，王凯真是太会处理了，既没有回避话题，又巧妙地化解了尴尬。张嘉宁也很给力，两人互动太有趣了。当谈到近年来电影界内的明星动态时，许多人会带着深深的惋惜之情提起王凯这颗璀璨的明珠。哎呀，当年那璀璨夺目的一线巨星，现如今怎么就如此销声匿迹呢？确实，这位过去曾经在大众视线中光芒四射的小明星，今天仿佛逐渐消失无踪。尽管有时还能在某个综艺节目中瞥见到他的飒爽英姿，但也只剩下那些熟识岁月长河的老牌影帝们才能够识别出他的身影。这位昔日的红极一时的演员，真的被岁月无情的河流带走，沉寂无闻了吗？事实上，就在短短几年前，王凯的名字无处不在，无论你身处何处，总有一群狂热的粉丝高呼着诸如靖王、刑警队长之类的热门剧集名字，摄影棚、商业演出场合以及机场等各种地方都随处可见他留下的足迹。可以说2015年无疑是王凯红的发紫的顶峰时刻，那个繁荣的年代，他接连主演了两部收视达人、伪装者和琅琊榜，一时间成为了家喻户晓的大明星。在热度爆表的伪装者中，他饰演了一位坚毅果敢、精明能干并且重情重义的地下党成员，深深为之吸引的观众数不胜数。而到了口碑炸裂的琅琊榜中，他又扮演了正直高尚的靖王萧景演一角，这个角色几乎是王凯演艺事业中的巅峰之作，令他一举摘下当年的白玉兰最佳男配角奖项。在这片被人们称之为书戏元年的2015年，王凯迎来了事业的巅峰。后续的几年时间里，他不断推出了多部佳作，名气和资源如同火箭一般直线上升。然而正当所有人都认为这位拼搏不息的小将能够继续乘风破浪，创下更大辉煌的时候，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性打击却彻底颠覆了他的生活节奏。2017年3月份，正在异国他乡忙碌工作的王凯收到了来自医院的诊断报告，显示他的肺部出现了异常混浊现象。对于经历过痛失亲人之痛的他而言，这无疑是一次沉重的打击。随后的深入检查结果证实，虽然并非致命疾病，但王凯的肺部的确存在结节现象，必须立即采取医疗干预措施。面对如此困境，他陷入了两难境地。一方面，秉持着珍惜每一刻成就的信念，他致力于平衡好身体状况与事业的关系，而另一方面，由于身为当红小生，肩负着许多责任与义务，他不得不坦然面对可能因此放弃某些机会，致使事业发展受到严重影响的潜在风险。经过深思熟虑，王凯决定暂时放下繁忙的工作，追求身心的康健。终究他们认识到健康才是世间最珍贵的财富，于是乎他积极取消所有的通告安排，暂时告别色彩斑斓的闪光灯，踏上了静谧祥和的休养生息之旅。在这段调整期间，王凯的生活方式展现出巨大转变，从曾经的拼命三郎转型为宅家狂人。他摒弃了过去抽烟、熬夜等不良习性，养成每日定时作息、饮食健康，甚至亲自下厨烹饪美食的良好生活习惯，将日子过得悠然自得。在此同时，长达数年时间始终为事业拼搏奋斗的王凯，
也终于迎来了与至亲共享天伦之福的璀璨时刻。他因长期奔赴外景拍摄影视作品，使得他错过了无数珍贵的亲情陪伴瞬间，乃至连父亲病重离世的最后一刻也未能亲身送行。现如今，王凯终于得几机会奢享这份与亲情相拥的温馨，他手捧书本滋滋阅读，享受着游戏带来的快乐，追寻着影视剧中无尽的佳肴，细心呵护花卉的生长变化，过上了一段平凡而安逸的宅家生活，完美塑造了一位居家男人的形象。或许有人会认为，王凯能够拥有这样的生活，皆是因其早已功成名就，名利双收所致。而实际上，真相并非如此。身为一名出类拔萃的职业演员，王凯在面对自身工作时，始终以一颗虔诚且敬畏的心态对待，不论是演绎喜好与否的角色，他都倾力以赴，深入探究角色心灵深处，让每个角色都活灵活现地呈现在观众面前。正是这种审慎严谨的工作态度，使王凯博得了业界的广泛赞赏。即便是在自己声名显赫之时，他也未曾怠慢工作，始终一贯持之以恒地用精湛的演技去打动观众。回忆起曾在出演电视剧《丑女无敌》时被委派饰演伪娘角色的不悦经历，王凯至今仍然心有余悸。尽管该角色与自己的性格气质大相径庭，但他仍全情投入，竭尽所能塑造独具魅力的荧幕形象。那时候的我真的非常抵触，但为了珍惜这次难得的机会，我不得不强行自我劝服，豁出去了，王凯坦言道。而即使在如今事业的低潮期，他对于坚守初心的决心亦从未有丝毫改变。尽管参演的戏剧数量相对较少，但若遇到适合的角色，他即可全身心地投入创作之中，绝不会马虎应对。对我而言，每个角色都是崭新而富有挑战性的，我又怎能视之为儿戏呢？王凯如是说道。演员这个职业固然辛劳，但只要观众能够喜爱我所饰演的角色，我也就心满意足了。或许许多人会认为王凯事业高峰期的稍作停顿象征着演艺前途的暗淡，然而对于他本人而言，情况并非如此。退到幕后调整身心状态，这未尝不是一大妙策呢。毕竟唯有健康始终是最为宝贵的财产，人生苦短，生命脆弱如丝，即便你眼下辉煌璀璨，富甲天下，却一旦失去了健康，那么所有的荣誉与财富都化为乌有，何其可惜。健康的身体无疑是我们最为珍贵的财富啊。作为演艺生涯沉淀丰富的演员，王凯无疑更有权威说出这样的话语，褪下耀眼的光芒。他可能没有像以往那般吸引众人瞩目，但是这一切的代价却是使他理解了更为深刻的关于生命与健康的真谛。那么你喜欢王凯吗？如果他有新的恋情，你会祝福他吗？